5月14日，杨丞琳在社交网站上晒出与陈妍希的同框合照，她还配文称，几个月没见了，即使是短短一小时也很满意，聊聊近况，关心对方的工作和生活，挺好。照片中杨丞琳和陈妍希脸贴脸，关系看起来十分亲密，两个人对着镜头笑容甜美，还一起嘟嘴比微。据悉，杨丞琳和陈妍希曾一起出演过偶像剧《不良校花》，此番带来回忆杀，网友纷纷表示好久没见他们两个互动了，他们感情真的好呀，感觉娱乐圈的所有明星都是互相认识的一样。不仅如此，还有网友发现陈妍希的老公陈晓、杨丞琳的男友李荣浩都是安徽人，纷纷感叹太巧了，他们一个嫁给合肥，一个嫁给蚌埠，都是安徽媳妇。更多精彩请下载中国蓝 TV。